以前如果说要把我做一个定位的话，我觉得我应该是要被定位在所谓的机车旅行类的 YouTuber。不过女儿出来之后，基本上旅行这个东西就是跟我绝缘了。我最后一次长天数的环岛还是在3年前，女儿刚满1岁，还可以在家里请老婆支援照顾的时候，带老皮跟阿全一起骑 DRG 环岛那一次。之后就算想要环岛，也只能够换个24耐解解馋，没有办法好好的享受一下环岛的乐趣。那在去年5月的时候，其实我就已经有打算骑119去环岛，结果碰到下雨没得去，然后一直拖到8月，女儿正式读幼稚园之后呢，这个计划就正式宣告破局。很多人想说，哎，上幼稚园之后不是比较多时间吗？对，没有错，女儿去上幼稚园之后，我白天的确多了可以工作的时间，可是就卡在说，因为小孩子都自己照顾，没有任何人支援。所以呢，每天早上跟下午都要去接送他上下学。我就算可以出门，也是在送女儿到学校，大概8点半之后才可以出门。而且呢，一定要在下午4点之前回到家，要不然就会 delay 到下课的时间。按照这个节奏，我要去一趟武岭的话，就是要先把女儿送到学校之后呢，回家准备。大概9点的时候出门，12点之前要到武岭，打个卡，拍个照，休息一下，发个废文。2点之前一定要离开武岭。要不然绝对赶不上接女儿下课的时间，所以不止没办法旅行，我的平常日甚至连过夜的出差行程都没办法安排。看着外面的好天气跟自己的车，我心中只有浮现一句话：好想去环岛啊！那就在今年，我终于铁了心要去环岛。我把时间定在8月的最后一周，也就是女儿小班暑假准备升中班的这段时间，请老婆支援照顾女儿，让我去换个3天2夜的岛。女儿星期一放假，我星期二出发，礼拜四回家。行程的规划其实就类似当初骑小孩怕的样子，第一天从垦丁，第二天从垦丁出发，然后一路从旭海慢慢的骑到宜兰，完整的享受一下东部海岸线的感觉。第三天则是从宜兰骑北海岸回台中，途中去吃一些自己很喜欢吃的餐厅这样子。行程规划得很满意，老婆也 OK 可以支援。正当我觉得太棒了，终于可以环岛的时候呢，台风来了，而且影响最强的时间还是在礼拜三，也就是我行程规划最精华的那段时间。看到这个，心中除了干也没别的了啦。如果说是提前星期一出发，也许还可能没差，可是偏偏女儿的幼稚园是星期一上完课之后才放假，所以不管怎么样，我要出发的时间就只有礼拜二，时间就被定死了，你要我怎么办？虽然说一度打消放弃这次环岛的念头，可是我还是不死心的看一下气象预报，早上看有什么漏洞可以钻。后来发现礼拜二当天台风还不会影响台湾，应该是天气最好的时候，所以当机立断把3天2夜的行程直接剪成2天1夜，礼拜二的凌晨就出发。虽然有人会觉得说，哎，2天1夜，那不就跟24耐一样了吗？可是对一个只是想要骑车旅行的人来说，多了24小时的旅行时间，那个是完全不一样的世界。而且对我来说啊，我喜欢骑车环岛，就是因为我喜欢骑车，所以知道可以骑车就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啊。不过也因为时间被压缩，所以只能够放弃很想要去的旭海，那边的风景真的很美，已经好几次环岛都错过那边了。这一次还是没办法去，真的超可惜的。而且这一次我还有个失算，那就是为了安全，所以我在家休息到凌晨2点才出发，错过了东部海岸线看台风来临前大吉日出的时刻。能够很无奈的在高雄对着东部那片火红的云无力的呐喊。但无论如何，安全第一，留得青山在，不怕美景看啊。只是这次西半部我尝试另外一个路线，就是从台29线接台88下屏东潮州，然后从台一线一路往南回前进。不过这个路线基本上只有凌晨跟清晨可以走，
因为这边会经过潮州市区，平常骑这边的话会有点硬，而且中间还会经过那该死的加东区间测速战备道，所以可以的话，我个人还是会建议就是从林园接东港台17，或是直接骑山转山地门走185，那从新埤乡出来接台一线会好一点。上了南回之后，因为已经日出了，所以就没在全家休息，直接进草埔隧道。老实说啦，就算是我从蓄水街上南回，我也会先走回头路，转草埔隧道之后呢，再往台东前进，避开南回那个智障的区间测速。虽然草埔隧道里面也有那个很智障的区间，但至少在车少的时候还可以放空大脑，无脑骑直线，而不是在山路，你必须要注意路况，还要去注意那个时速表，避免超过那个非常低能的速限。你光看路况就够累人了，还要看时速，真的脑残了。那出了草埔隧道之后，很快就来到东部海岸线。因为有台风的加持，所以今天的浪特别的大。骑在东部海岸线，镜片很快就会被海水打到全部糊掉，而且擦不太起来。过去我们面对安全帽的泼水需求，大部分都是使用涂抹泼水剂或镀膜来达成，但这样的做法其实维持时间都不算久，必须频繁的补充才可以维持。那如果说要效果好而且要持久的话呢，则是可以给专业店家进行犀牛皮的施工。虽然说这样子施工的效果是最棒的，但是它的价格可能会比大部分人戴的通勤帽还要高，所以针对通勤族的需求，长久以来主打强调 CP 值的品牌 ID221 推出平价又好施工的安全帽泼水贴片 CA160 超疏水膜。它采用纳米结构的泼水技术，并非化学材料的涂层，拥有 99.7% 的高透光能力，耐厚以及维持能力极高。每天使用的话，效期大概可以使用8至16个月左右，单片售价490元，只要把它贴在你安全帽视线的位置，就可以用最平价跟快速的方式帮助你的安全帽镜片得到最佳的泼水效果，让你在通行路上视野一路清晰。不过必须注意的是 ，CA160 采用的是高粘性背胶，所以未来如果要更换的话，最好要准备那种残胶去除剂会比较好。另外，像是复古帽或造型帽这种曲度比较大的晶片，可能就没办法顺利贴上。不过撇除这些，对于通勤族或外送员来说 ，CA160 就是一个最简单、最省成本来维持你全天候视线清晰的最佳选择。不过这样的景观其实也蛮难得一见的啦，毕竟以前环岛经过这边的时候都是风平浪静，很少碰到这种大风大浪的时候。而这个也是骑着环岛有趣的地方。虽然骑的都是同条路线，但是每一次你经过这边看到的感觉都是不一样的。一样的东河肉包早餐，一样的台十一线海景。不过因为这次不是厄尔斯奈，所以行程上面就惬意很多，想在哪边停下来就来在哪边停。比较可惜的大概就只有因为台风靠近，不能够离海岸线太近，要不然会被海巡拦赶。另外就是东部海岸线的测速相机密度超高，高到一个非常病态的程度。很多人都会笑说什么第三世界国家会有那种贪腐警察抢钱收过路费的问题，台湾其实也是一样的状况，差别只在于说台湾是用一个看似合理的方式来包装他们想要抢钱的意图。毕竟很多人应该不知道，罚单收入当中有 66% 的金额是没有列管，直接收归地方政府所有，
你连他们要怎么用都没人知道，只能说就是黑啊。那磁路相机对东部交通有用吗？你看我骑重机耶，在台十一线还可以被老人巡回服务车刷卡耶，超狂的啊！有用吗？我个人是不太相信啊。不过只要可以骑到车，其实就很满足了啦。因为真的闷太久没有骑车旅行了。对喜欢骑车的人来说，只要可以坐在车上转油门，就是件超开心的事情。至少今天运气算不错，有抓准台风要来前一刻的好天气来到东部骑车。可是考量到台风，毕竟下午天气可能会不稳定，所以这次就决定全程走树花改，不进旧树花。而这个也是树花改全线开放重机行驶之后第一次骑这边，老实说骑得蛮痛苦的，尤其是隧道那一段，因为不能超车又有区间测速。运气很差的是，我又跟在砂石车后面，真的是会骑到有点想要跳下车的那种痛苦，精神压力超大。只能说当初怎么会有人想要把这种长隧道设一条单线道？但无论如何啦，走这段还是比走旧树花快，也比较可以避免恶劣天候可能带来的突发状况。毕竟在旧树花，你碰到这种突发性大雨，担心的不会是不是只是湿身的问题，而是会不会山崩的问题啊。上次我骑经过这边的时候呢，还要乖乖的缴600元过路费。那现在开放重机行驶之后就免缴，只能说当真者的脑快点清醒啊，不要再强迫一般的白白机车只可以骑更危险的旧树花了。平安抵达宜兰之后呢，就先朝民宿前进。对不起，我还是一样很没有创意的选择了设计师的家的民宿。因为如果只要把目标设定在罗东的话，我其实会住他们这边。嗨，老板娘，好久不见。今天骑这台哦。对啊，直接过来啊。还好你们这边没有下雨。没有下啊，有刚才下。苏花刚刚有啪一下，然后穿一下雨衣保险一下。对啊。OK， 算一算，距离上次来这边也是3年前的事情了。老板一家一样热情，只差在说小朋友长大在外面跑了，可是环境维护的还是跟以前一样好，真心推荐啊，老板一家真的很用心在经营。不过因为台风的关系，原本订房的客人都退了，所以就变成我一个人包栋，这样也算是另类的享受了吗？那稍微在房间小睡一下之后，就准备往罗东夜市前进去觅食了。到了罗东夜市之后呢，我的第一目标还是那个我想念很久的照烧皮蛋。比较可惜的是，我前阵子被女儿传染武汉肺炎，虽然说完全没有任何呼吸道症状，可是却中了最严重、最惨的失去味觉。你知道我这个人在释放压力的方式就是吃，吃东西没有味道，对我来说根本就是酷刑啊。那虽然说现在已经慢慢的恢复了，但是大概也就6-7成的味觉恢复，所以其实吃不太到照烧皮蛋的味道。可是就跟我骑着环岛是骑信仰一样，我来吃照烧皮蛋也是来吃信仰的。这么多年没吃到，就算没味道，我还是要买2盒，一盒信仰吃，一盒回民宿吃。吃完皮蛋之后再来一个蟹肉羹，只能说现在物价涨得很可怕啊，小小一碗蟹肉羹就要80块钱哦。当然味道还可以啊，只是一个人来罗东夜市的缺点很明显，就是如果你胃不够大的话啊，想吃的东西很多，但是都吃不下。所以吃完这两个东西之后呢，就是去吃个点心啊，买个泡心粉圆，就准备回民宿。真刚好，点完瞬间暴雨。如果跟上次一样是老皮和阿犬这些比较多人来逛的话，能够吃的东西种类就会多很多了。是没关系啦，有逛到就好，至少感恩在台风来临的前夕还可以完成这段行程。
到第二天，习惯了，爱骑车的人，什么天气都遇得到的。对啊，骑慢一点，没问题啊。OK， 至少我现在装的这个轮胎是算蛮安心的啊。对啊，它这条胎雨天还算蛮稳的。对对对，感谢，谢谢招待。哎，就这么不刚好，就这个时候来。又来了。对啊，又它就是一阵台风，也就这样一阵一阵的啊。哎，它是往南还好。对，它是南部扫过去，所以如果我今天回去的话，应该还可以赶在中部风雨变大前先到家。对对对。可能过了台北新竹的就没有了。但是现在看的话，大概就是基隆那边就没什么雨啊。基隆。嗯。然后回去的话，应该我刚刚看一下，大概新竹那边才开始下雨。对，所以就好了，反正离家越来越近了，还好了。对啊。下一天比较不方便。对啊。你要全副武装之后，我们才可以拍照。真的，这种景要拍一下。可以啊。要不然拍照，这个衣服不要用啊。你就站。这么大雨，这么大。你站看到你的车。衣服不用。应该站。OK。啊？那拍得到车 ？OK 的啦。车吗？可以。对啊，OK， 好，拜拜。OK， 拜拜。好。台风虽然没有登台湾，但是外围环流。天气，所以没有任何意外，今天就是雨战。真正的骑士是没在怕下雨的，就冲吧。运气比较好的是啊，虽然说下雨，但风还不算大。唯一可惜就是因为行程缩短，变成是礼拜三就在宜兰。那所有我想要吃的店，不管是林场肉羹，还是在北海岸的龙岩小吃店，他们都是休礼拜三。所以今天的美食计划确定是无缘的。不过就算行程缩减，我还是不会想要骑北宜回西半部。满满友谊国度的区间测速进去根本在自虐了好吗？可是下雨天北海岸也没什么美景可以赏，所以我的路线就调整成骑东北角，那中午去福隆吃便当。谢谢。不过雨在东北角也有一番风味，就是反正我是在肥库撞的是米其林罗六，它除了超耐磨之外是雨战超强，你不要骑得太极限，把雨天当晴天骑也是很 OK 的。然后很有趣的是，我在骑这路线的时候呢，我的脑子就一直记得在之后做影片的时候呢，要再加上东北角骑车的时候最要注意的不是路况，而是大卡车。结果脑子才刚想，前面马上就来了一个大卡车事故。哇靠！东北角，整个说来到东北角，不管晴雨，就是要小心大卡车。碰到了请做好觉悟，遇到是同向的，不是你海放他们，就是让他们海放你。那如果碰到对向的话呢，就是眼光放远一点。保佑不要碰到那种畜生级会直接逆向硬超车逼你闪他的垃圾，千万不要让自己在东北角跟大车交汇的时间太长，否则出事的几率超高。而且真正出事的时候，就算你是骑豪被撞了一个人，台湾的刁民一样都会说都是摩托车的问题。只能说台湾最美的风景就是人吗？哼。之后就一路骑瑞滨接上台六十二交流道，骑到汐止之后呢，再接环东、接市民，最后接64下西滨。因为按照这个天气，原本想要计划在淡水或巴里看日落的目标，绝对是不可能的。把该骑、该吃的目标都满足之后，就赶快回家吧。当你脱离了学生角色，进入到社会，你的身上就会开始被一种叫做工作的东西给绑住。
那当你结了婚生了小孩子之后呢，就会出现另外的东西把你绑住，那东西就叫做责任。说走就走对年轻人来说可能叫做日常，但对我们这种中年人来说就是一种浪漫，追求自由的浪漫。这个也是为什么我爱骑车，因为骑在车上，我们看到的风景跟吹到的风，就是一种追求自由的象征。所以我们爱骑车，因为骑车可以让我们暂时脱离现实生活的框架，让自己觉得自己是真正的还活在这个世界上。但是我相信，一般只是把摩托车当交通工具的人，应该很难理解我们这些人为什么这么爱骑车。不过这些不重要，因为我们的生命是为了自己，为了家人而活，不是为了其他人而活。当然也觉得做这件事情是有意义的，是对的，那就是继续坚持的做下去。对我来说，骑车就是这样子的事情。就跟我以前说的一样，我们环岛环的不是这个岛，而是一种信仰，对骑车的信仰。去骑摩托车吧。